鸟类王国哥斯达黎加。2017年，我有幸参加了由中国海外鸟类生态摄影协会组织的探迷鸟类王国哥斯达黎加之行。我从广东出发，途经纽约到巴拿马，后抵达哥斯达黎加，历经15天的路途艰辛，寻鸟、拍鸟，亲眼见到了各种鸟类的神奇魅力，给我带来了非常多的惊喜与收获。这是途中窗外的美景，这里是巴拿马湾和巴拿马城市上空的美景。途中，我参观了巴拿马运河船闸，它的雄伟令人叹为观止。运河两端连接太平洋和大西洋，因此两端各建有3级船闸。今天我们在巴拿马寻找角雕和冠雕，我们爬山涉水，穿过雨林，用18个多小时，终于如愿寻找到角雕与冠雕。我的队友们扛大炮、端机枪、提脚架，快步穿梭在热带雨林。协会领队黄世贵和哥斯达黎加鸟导 Diego 非常专业，带领我们准确寻找目标。瞧，这就是神秘的冠雕。我们终于找到了这神秘大鸟角雕，它是巴拿马的国鸟，是美洲最大及最强壮的猛禽，也是世界上最大型的雕之一。虽然这是一只亚成鸟，且也威风凛凛。哥斯达黎加是拉丁美洲的一个共和国，北邻尼加拉瓜，南与巴拿马接壤。这个只有5万平方公里的小国，却是鸟类的王国。这里有900多种鸟类，这几乎是整个欧洲大陆鸟种数量的总和。俯视这云雾缭绕的雨林，里面藏着众多已知的和未知的秘密，等待我们去探索与发现。哥斯达黎加西面是辽阔的北太平洋，这条美丽的海岸线延绵1000多公里。哥斯达黎加是世界上生物物种最丰富的国家之一，拥有全球近4%的物种，26%的国土面积为国家公园或自然保护区，全国森林覆盖率高达52%。我们开始寻找南美洲丛林中最漂亮的鸟——凤尾绿咬鹃。凤尾绿咬鹃有着极其华丽的外表，雄性绿咬鹃有平滑的长尾腹羽，如同凤凰一样的尾羽，常年栖息于森林和云林地带，主要以昆虫为食。我和领队黄世贵、鸟导 Diego 顶着高温在雨林中划桨穿行，寻找另外一种连他们都没有见过的稀有鸟类栗腹鹭。它们喜欢藏匿于遮阴和悬垂植物下，不知道我们今天是否有幸能一睹它的芳容。快看，就在那里，这就是栗腹鹭。你看，阳光下的它，上体和颈部是板栗色，脖子前面的中间有棕色和白色细纹，绿色的翅膀，头顶有着淡蓝色的羽毛，是这雨林中的蓝精灵。吹胡子瞪眼的精灵鹪翁非常调皮可爱，它们雄鸟常在地面或树枝上跳舞求偶，有着黑头红冠、翠蓝的上背，
羽体是黑色的，雌鸟却是绿色的。它们以果实和昆虫为食，这是戴着蓝帽子的蓝冠娇翁。红顶娇翁每天它们都会准时来此沐浴。有着红色头冠的是雄鸟，全身翠绿色的是雌鸟。请欣赏摘自国家地理野生频道的摄影师为我们拍摄的森林舞者红顶娇翁的太空步表演。The act isn't all snazzy steps. Sound is just as important. The buzzes, whirs, and snaps may catch a lady's eye. But the noise also warns other males. Back off, she's mine. And if all else fails, show some leg. The competition is so fierce that only alpha males will mate. Now that makes online dating look easy. 蜂鸟的体态最艳美，色彩最艳丽，精雕和玉琢的精品也无法同这大自然的瑰宝媲美。蜂鸟是世界上最小的鸟，以其微位博得盛誉。小蜂鸟是大自然的杰作，轻盈、迅疾、敏捷、优雅华丽的羽毛，这小小的宠儿应有尽有。它身上闪烁着绿宝石、红宝石、黄宝石般的光芒，它从来不让地上的尘土玷污它的衣裳，而且它终日在空中飞翔，只不过偶尔擦过草地。它在花朵之间穿梭，以花蜜为食。火猴蜂鸟长着金色的脖颈，棕尾蜂鸟。荒废的花园里找到了稀有的白顶蜂鸟。在巴拿马拍摄到了头顶漂亮羽毛的棕冠蜂鸟。金猴红顶蜂鸟，黑冠蜂鸟正在忙碌地采集花蜜。绿紫耳蜂鸟长着绿紫色的耳朵，披着美丽的斗篷，舞弄着华丽的风姿。
白颈蜂鸟展翅舞动。绿丝尾蜂鸟有着美丽的长长的羽毛。紫顶蜂鸟在阳光下有变色的本领，在不同的角度会改变不同的颜色。雌性大蜂鸟。一对白额鹦哥情侣在枝头自顾自地亲热，殊不知道被我们的镜头偷拍了下来。这种小型鹦鹉因为额头前面有明显的白色饰羽，故此命名。它们遵循一夫一妻制度，当伴侣死去的时候，另一只不久也会忧郁而死，堪称鸟类中的罗密欧与朱丽叶。发情期的雄鸟和雌鸟相互靠近，雄鸟数次数食给雌鸟，然后交尾。一对大绿金刚鹦鹉在枝头翩翩起舞。金刚鹦鹉啃着树梢，鹤冠鹦哥正在枝头表演。黄昏飞出鸟巢，外出觅食的中美修梨，它正在享用美味的晚餐。棕修柳，听眼镜鸮和斑眉林鸮的啼叫。悠闲自得的厚嘴巨嘴鸟，表情凶猛的领簇蛇巨嘴鸟，摇头晃脑的黄喉巨嘴鸟，威风凛凛的王鹫，恶得意的滑翔，因为今天运气非常好，逮到了一条大鱼，可以美餐一顿了。下面让我们欣赏哥斯达黎加各种鸟类的风采：灰狂和黑鸡狂，凤头巨隼，大石营霸翁，花脸地太霸翁，黄喉舞雀，
灰背舞雀、灰蓝裸鼻雀、翠绿唐家拉雀、金眉绿雀、棕榈裸鼻雀、红脚炫蜜雀、灰炫蜜雀、金头唐家拉雀、橙腹逆鲤、银喉唐纳雀、燕泥梨、鹤蹄虎、裸猴虎鹿、美洲朱绿鱼狗、皇冠叶鹿、凤头巨翅麦鸡、黑颈长角玉、粉红皮鹿、棕腹鱼狗、紫青水鸡、大蓝鹿、美洲白环、大维尼八哥、鹤鸭、鹤背东、乌渠东、蓝顶翠鹂、棕颈曲嘴鹪鹩、白额棕翅鸠、霍氏啄木鸟、棕拟椋鸟、橡树啄木鸟、油鼻栖鸦、棕尾翁鬣、帕拉叶鹰、刺树、斑绒、白鼻浣熊。本次哥斯达黎加之行圆满收官，在此行程中，我结识了哥斯达黎加鸟岛 Dago、中国鸟岛黄世贵和各位鸟类拍摄经验丰富的团友，感谢他们让我了解到了几百种珍稀鸟类，丰富了我的鸟类知识。